漏水检测这个行业到底还能做吗？最近有很多粉丝咨询，还有线下的老客户朋友推荐，问我还招收学员吗？要是在3-4年前，那是欢迎你加入。现在的大环境，没有技术实力，没有口碑，学出来也就是一个摆设。支撑我们发展下去，必须具备以下几点：第一，必须是技术过硬，经验丰富；第二，就是资源多，单量多；第三，就是老客户介绍，回头客要多；第四，就是要不断的创新。今天这个客户是卫生间漏水，10天前我当时叫我下面一个师傅过去检测过，刚开始打压确实是冷水管漏，但是在打压过程中，没想到冷水管堵住了，它又不漏了。叫客户观察了3-4天，楼下不积水了，没想到1个礼拜以后又积水了。像这种供水管时漏时不漏，肯定是热容接头空心，打压过程中水流快速涌动，带动了管壁的水垢，从而这样很容易就把供水管给堵住了。像这种漏点，有的会持续好几天，有的甚至会持续好几个月，它都不会漏水。像这种漏点不要轻易去打压，我们尽量使用自然压力检测，这样测出来的数据才是最真实最有效的，而且不会造成堵。目前从右边这只冷水表可以明显看出是在掉压，那就证明冷水管是在漏。这个漏又分为明漏和暗漏，明漏就是角阀编织管水龙头，首先我们要检查清楚。如果说本来是明漏你没有发现，你却是当着暗漏去查，这个漏点肯定是找不到的。注重细节也是经验里面的一部分，表面检查了所有的地方一切都是干的，那应该是墙里面的暗管出现了问题。下一步我们要做仪器探测。很多客户把供水管漏水看着非常难非常复杂，实话告诉你，对于一个老师傅来说，不管是热水管漏还是冷水管漏，在我们检测行业来说都算是比较简单的。如果打压冷热水管都不漏，那这种漏才是相对比较麻烦的漏。水管漏水能快速定位，就是能小面积破坏砖，那你都感到很庆幸了。就怕那种水管不漏，把卫生间给砸了还找不到漏点，这种漏才是最痛苦的漏。当然还有第三种，师傅上门都不需要检测，告诉你只要在瓷砖上面打上几个眼儿，往里面灌入它的万能胶水，就可以把漏点堵住。这种结果最后才会让你十分痛苦。上过当的都知道，经过吹牛批的这一段时间，我们的师傅锁定了这个位置，经过我再次核实，漏点也在这个地方，接下来只有挖开验证一下。今天这个漏点声音很特别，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，Goodbye。